上都没去。你老公呢？你没听到他在打呼吗？没听到，今天真小。哦，有听到了。他今天跟我讲说，哦，那我们在讲他，对不对？他今天跟我讲说他打呼吵死我。干得好。我真的是吵浪般汹涌，看我最近被他打呼吵到有点很不爽。你可以帮他捏住鼻子。